枫树出现干尖，叶片不支棱不直挺啊，甚至有些人这个叶片上出现一些白色粉末状的这种白粉病，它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咱们怎么解决？咱们主要排查3点因素啊。第一个就是土特别湿，长时间潮湿，浇水太勤啊。第二个就是你的室内通风环境不好，是吧？高温、干旱，它的一个环境啊，枫树上会长一些白粉病。那么第3个，枫树你晒了啊，晒了，包括叶片。包括盆土的温度过高啊，室内的条件下，它会出现这种干尖的一个现象，是吧？最后咱们排查根系的问题。咱们首先观察一下啊，你浇完水以后，这个水质是不是咔咔咔往上走啊？这个枫树的茎干位置，它停留很高的一个水质，水质长时间下不去。那么同时啊，你看它顶端的新叶啊，这个枫树不长新叶，发现了吗？那么这个大概率的就是它根系出现问题了啊，咱们直接给它拔根儿。去检查根系，那么把根儿拔出来，你就会发现啊，这个枫树啊，我土球怎么种进去的，拔出来还是啥样，是吧？它这个一点新根没有长啊，这是咋回事？那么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问题的一个本质原因了啊，烂根儿。咱们植物根系腐烂了，烂根儿了，没有长根儿，咱们需要什么？需要把这个烂根儿啊，什么叫烂根儿？就是这种黑的发黑的啊，这种根系啊，用手轻轻一拽，是吧？给它拽掉，同时呢，梳理周边的土球啊，中间这个护心土啊，这么一小点的护心土可以进行保留，让根系分散出来，是吧？让它已经剩下为数不多的这些粗根儿，更多的接触新土，这样它发根的概率大啊。你这么长一条根儿，整个全接触根儿，和你给它盘上这么长一点根儿接触到新土，哪个发根概率大？当然是接触的越多，发生的概率越大。那么咱们选盆啊，烂根以后的选盆是吧？你这个根系能够完全的塞进去啊，不要太大啊，这样完全的塞进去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时候啊，根系它不吸水，它就靠盆面的自然蒸发量去蒸腾水分，是吧？你盆越小，那么这个土的含水量就越小，体积越小，它蒸腾的快，干湿循环快，有助于什么？发根儿。我用的还是咱们保水啊，非常松软啊，保水透气比较好的这个中大大货土。里边是泥炭、珍珠岩、火柴石、树皮配的，是吧？正常加底土，然后啊，说过很多次啊，咱们就是周边土要添实啊，浅埋浅种，种的时候左手提着点根儿啊，提着点根儿，是吧？抖一抖啊，让土进去和根儿充分接触，然后铁砂掌把周边土给它压实，这样这个植物在盆里边不晃。你看我这么晃动盆，它都不倒啊，这个树不倒。然后这个压实啊，还能让更多的根儿接触到根系，是吧？浅埋浅种啊，你不要给它埋到脖，埋到脖直接就闷死了，你就不用救了啊。浅埋浅种，盆面可以适当的露出来一点根儿，或者是给根儿微微盖住就 OK 了。种完以后，我会放一点咱们刺激长根儿的啊，这个微生物有机肥啊，20厘米的花盆直径，咱们给它放1勺啊，撒在盆面，扒拉扒拉土，然后需要浇水进行激活啊，包括换完盆。新土是干的，咱们都要浇定根水。咱们给它放在特别明亮的散射光的地方去缓苗，不要放在客厅中间啊。如果你当前这个缓苗的环境通风不太好的情况，咱们家里有风扇的，是吧？可以每天给它吹2到3个小时啊。你不要吹枝儿，不要吹叶，因为刚换完盆，你别这个风一大啊，把枝条这个什么水分给吹没了，吹干它就死了啊。咱们吹土啊，摆头去吹土。是增加土壤的干湿循环速率，对吧？这时候土要保持一定量的湿度啊，千万不要让它完全干透啊，干透就危险了。讲的比较细啊，咱们这些注意点，咱们注意一下啊，这样才能更高概率的把这棵植物救活。别忘了点赞关注啊！